如果跑道被限制，甚至根本没有跑道，大型作战无人机还能怎么起飞？最近，上海沪东中华造船厂码头流出的照片，把这个问题直接推到台前。照片里出现了具备弹射起飞特征的低可探测性作战无人机或模型。最醒目的细节是机头前起落架上的弹射杆，这不是装饰，说明设计目标之一就是弹射起飞。新发布的图片里，无人机仍处于遮盖状态，但整体轮廓更清楚。除了弹射杆，机头下方还能看到整流罩的轮廓。报道提醒，这让人想起曾在2021年珠海航展上展出的 FH97 无人机模型，其机头下方就安装过隐蔽的窗口式光电传感器。FH97 的设计在大体轮廓上被认为受 Kratos 的 XQ58A 启发，并与目前在沪东中华造船厂出现的机型存在相似之处。更耐人寻味的是，它旁边不是传统地面设备，而是几辆造型怪异的8轮卡车，至少3辆车似乎能无缝连接成一条链，连接后顶部形成连续平面，其中一辆车尾部装载着无人机，弹射杆像是锁定在类似穿梭机的装置上。从侧面看，这些卡车也不像普通运输车，车体侧面大面积敞开，露出复杂电气系统和粗电缆，车轮上方还有圆柱形部件。报道据此提出一个直观判断，它们可能与电磁铁和或辅助部件有关，并且需要具备自动调频能力，才能确保平稳发射。更进一步的佐证来自卫星。报道引用 Planet Labs 的一张2025年12月28日卫星图像，码头旁至少4辆类似卡车并排停放，其中一辆车上可见一架无人机，其后还有另一架中程僚机，是无人机。与地面照片一致，码头更远处还出现多架后掠翼无人机，以及一架外形类似翼龙系列的无人机。为什么偏偏出现在这里？同一地点的背景同样关键。干船坞里停着076型2栖攻击舰四川号，外界关注点在于这艘舰被描述为配备单电磁弹射器。网上流传的照片还显示，弹射器后方的防爆板已升起，在飞行甲板第2座舰岛后方两侧能看到向上延伸的塔架，可能与防爆系统有关。把线索串起来，一个猜测浮出水面，这些卡车可能组成模块化、可扩展的地面电磁弹射系统，为大型无人机提供陆地发射的新选项，并且这种思路也可能延伸到舰船平台，但谨慎必须放在第一位。卡车也可能只是运输工具，只是其设计看起来远比单纯运输复杂，它们也可能被设计成运输加发射两用。更重要的是，目前没有官方公开确认这些车辆的真实用途。报道也提醒，陆地版航母弹射并不新鲜，中国和美国都曾在陆基试验场见到蒸汽弹射器和电磁弹射器，用于测试、评估与训练。至于这套系统为何出现在造船厂，仍有待解释。我们只能对照另一条已公开的信息。今年2025年8月起，至少有一家中国公司天涛科技公开谈论其地面电磁弹射系统计划，由模块化轮式组件构成，系统长度可在约20至60米之间调节，并强调分段运输、现场拼装。其渲染图与沪东中华造船厂出现的卡车在模块化轮式组件思路上相近，但外观细节仍有差异。同时，一张疑似产品参数表也在网上流传。弹射质量小于等于2000千克，弹射速度小于等于50米每秒，推力小于等于15万牛，加速度小于等于5克，单次弹射耗能小于等于2000瓦时，轨道长度为20到60米，分段运输，现场拼装。表述还强调要降低大型无人机起飞环节故障率与起飞耗能，并增加无人机续航。报道也给出对比参照 Kratos 公司的 XQ58A 女武神无人机，据称最大发射重量为3吨。中国在研的弹射起飞版本 GJ11 相关说法中，其有效载荷约2吨，由此2吨级无人机弹射被视为一个重要门槛，足以覆盖一批中程僚机或更大型无人机的需求，同时不必承担航母舰载机联队那种更高的性能与后勤压力。电磁弹射相对蒸汽弹射的优势也在报道中被概括得很清楚，能更精细地调节对不同机型施加的力，复位时间更短，提高出动率。对无人机来说，起飞过程更可控，多机型适配空间也更大，真正改变想象空间的是机动性。报道指出，在远征作战或其他跑道受限环境下，移动式地面电磁弹射系统能把一定级别的空中力量更靠近前线，并随着战场态势变化而转移，飞行时间更短，就等于同一架无人机能把更多时间留在目标区域。报道还点明2个场景，其一，中国人民解放军 PLA 在太平洋地区对跳岛作战的需求；其二，在与印度存在争议的西部边界沿线、偏远高海拔地区的准备状态。这些地方通常难以使用现有跑道，跑道未必可用，而弹射系统的价值就在于不给跑道也能起飞。替代方案不是没有，比如一次性火箭助推或气动弹射。但报道强调了局限，火箭助推带来推进剂风险与额外结构压力，更现实的是火箭一次性消耗，需要持续补给。起飞方式的选择本质上是性能、风险与后勤的权衡。同样关键的问题还有怎么回来。报道明确提出疑问，无人机从地面电磁弹射器发射后如何回收？天涛科技尚未详细阐述这一环。
作为参照，美国通用原子公司曾提出将电磁弹射器与独立阻拦着陆系统结合的方案。历史上，美国海军陆战队在越南战争期间也使用过战术支援短程机场 SATS 式系统，包含弹射与阻拦装置。无人机也可能通过辅助基地回收或采用降落伞等非跑道方式着陆。还有一个细节，把陆地和海上连接在一起。同一造船厂附近，近期还出现过一艘装载集装箱式垂直发射装置、传感器和近程防御系统的中型货船。对于这种集装箱化武器平台思路的舰船而言，配备某种无人机发射能力并不突兀，只是分段组件构成的弹射系统在海上摇晃环境下是否足够稳定，报道也坦言目前不明确。所以这些卡车到底是不是车载电磁弹射器？就现有公开信息，最严谨的答案只有一句：迹象很强，但仍缺乏官方确认，具体功能上待更多证据。我们能确认的是，照片与卫星图像展示了一种弹射起飞无人机加可拼接特种卡车的组合，而公开的企业概念与参数信息则为模块化地面电磁弹射提供了现实参照。接下来我们要看的不只是是不是，而是它将如何用，用在哪里，配套怎么做。关于这些卡车及其确切功能，以及无人机的更多细节，可能很快就会开始浮出水面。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我们会第一时间为你提供最新的新闻消息。谢谢。